位在八家将阵中的后四位将爷，俗称四季神，又称奥素比，手持木桶、火盆、葫芦、金瓜锤、灵蛇等，负责拷问等刑罚。四季神是一个统称，只有在指整体的时候才会如此称呼，平常将角们也少用春夏秋冬，而多以其脸谱来称呼彼此，如葫芦、莲灰、火明、焦明。在各地的将团中，四季神都不尽相同，其脸谱及法器也都不一样。以高雄帝乐殿及圣堂八家将来说，方大神脸谱以大鹏鸟呈现，着绿袍，手持金瓜锤，主敲击恶魂；孙大神虎脸，着黄袍，手持灵蛇，主威吓。早期曾使用真蛇，后来才改以木蛇示意。杨大神额头有葫芦，着红袍，手持葫芦，可关押收妖。何大神额头有朵莲花，着蓝袍，手持花篮，花篮为木桶的转化，可让整体看起来不那么单调，作用在于波形晕去的恶魂。极圣堂八家将90秒家将系列到此告一个段落啦，希望大家还喜欢我们的介绍影片，也欢迎大家继续支持我们哦。